在我把宋城的所有号码全部拉黑后，周旭给我发了一个视频，视频中喝醉了酒的宋城抱着酒瓶子坐在地上，整个人看起来狼狈不堪，嘴里还喃喃叫着我的名字。周旭在微信中说，我看得出来，阿成是真的爱你，这些天找不到你，他就跟丢了魂似的，每天过得浑浑噩噩。事情我都弄清楚了，姚念这事儿确实是阿成做的不对，但你最了解他，应该知道他就是心太软，姚念得了不治之症，又哭着求他，他没忍心踩。他这次是真知道错了，也已经跟姚念做了2段，你能不能再给他一个机会？又是来当说客的，我只回复了2个字，不能，而后将周旭也拉黑了。曾经我是真的很爱宋城，爱到倾尽所有，爱到毫无保留，而如今再回想起那些过往，我只想嘲笑自己的愚蠢，不值得，为了这样一个渣男伤心难过，真的不值得。当晚我在散步时遇到了意外，手提包毫无防备的被人给抢了，下意识的便要去追，可我体力着实不好，没跑多久便气喘吁吁的停下来，一想到手机和证件都在包里，我就愁得不知如何是好。正惆怅之际，一道人影挡在了我的身前，我惊愕的抬眸，便看到池家，眼眸含笑望着我。池家将替我抢回来的手提包递过来，轻勾唇道，姐姐，好巧啊！是真的巧，1个月前我在鹿城机场取行李时错拿了池家的行李箱，我向他道歉时，他不甚在意的勾起唇角，没关系。第2次见面是我在景区迷了路，池家戴着鸭舌帽，隔着不远不近的距离向我招手，姐姐又见面了。阳光下他唇角的笑肆意又张扬，这是第3次见面，他又一次帮了我，我向他道谢。池家轻挑眉，姐姐真要谢我，不如请我吃顿宵夜，我晚饭还没吃，正饿着呢。语气里竟还有几分撒娇的意味，我没忍住弯了唇角。可以说是我请客，结果饭吃到一半，池家悄悄去结了账，我从口袋里拿出手机，那我微信把钱转给你吧。池家蓦地按住了我点击屏幕的手指，不用。他冰凉的指腹触碰到我的皮肤，我觉得不大自在，有些尴尬的将手挪开，讪笑道，那下次我再请你好了。他倒还是那副泰然自若的模样，收回手后风轻云淡道，好呀。跟池家渐渐熟识起来，他今年21岁，比我小5岁，跟我一样是杭城人，刚从国外大学毕业回来，休息完这个假期就要回去给他爸打工了。虽然他说的隐晦，但像他这样金贵的气质，不用想也知道必定出生在非富即贵的家庭。我没兴趣窥探别人隐私，于是也就没多问。1个月里，池家带我到处游玩，不得不说他真的是个很好的向导，年纪虽小，性格却挺沉稳，也很会照顾人。有次我开玩笑说，你年纪这么小，行为处事怎么跟我爸似的？他也不介意我说他老成，笑言，我记得你说你妈嫁给你爸过得特别幸福，你说我像叔叔，我可就当你是夸我了。好吧，他要这么理解也不是不行。池家的外貌实在太过出众，无论走到哪里都是人群中最亮眼的存在，那些女孩子总是兴致勃勃地围上去，又垂头丧气地离开。那次我听到2个小美女蔫蔫的抱怨，这帅哥太高冷了吧，微信都不肯加，笑都不带笑一下的。我恍然察觉，池家的异性的态度似乎总是礼貌而疏离的，他那种肆意的张扬的笑，好像只在面对我时才会显露出来。这天在拒绝了第3个女生后，池家凑近我撒娇道，姐姐他们好烦啊，下次姐姐能不能帮我把他们赶走？我一头雾水，我怎么帮你？他狡黠的笑，以后我就说姐姐是我女朋友，他们肯定就知难而退了。只是晚上去清吧时，他上台为我唱了一首歌，张学友的只想一生跟你走。
石佳的声音很好听，仿佛是优雅的大提琴，划过心头。而他的目光自始至终锁定在我身上，他是那种桃花眼，眼尾斜飞入鬓，瞳仁黑黑亮亮，莫名便让人觉得含情脉脉。一曲唱完，他凝望着我，手持着话筒，深情地向我告白，周围欢呼声此起彼伏，所有人的目光都投向了我，而我的心跳忽地漏了一拍。持家向我走来，他每走一步，我的心跳便加速一分。情急之下，我拎着包从酒吧里逃了出去，持家很快追上来，他笑得无奈。姐姐，你跑什么？我又不是洪水猛兽，还能吃了你不成？我心乱如麻，辩解道，谁让你胡说八道呢？可我是认真的。他定定地注视着我。叶安里，我喜欢你，想要跟你在一起。说起来我们认识也不过2个月，真正熟悉起来就这1个月。先不说我暂时没打算开始一段新感情，就算我真的要交男朋友，这也太快了。更何况石佳比我小5岁，他这样的年纪，未来有太多的不确定性。可石佳却说，前2天你还说我性格老成的像你爸呢，这会儿又嫌弃我小了。这倒也不是嫌弃，只是觉得我们俩不大合适。石佳露出委屈的神色，以退为进道，至少你不讨厌我对吧？自然是不讨厌了。我点了点头。石佳试探道，那给我个追你的机会，总是可以的吧？我想拒绝，可他眼睛湿漉漉的，一眨不眨地盯着我。我忽然就不忍开口了，见我点头应允，他又笑起来，眼角眉梢全都舒展开来。那一瞬间，我的心好像也软了。我是在回到杭城的第3天见到宋城的，他瘦了许多，往日英俊的面容此刻看起来颇为憔悴。见到我的那瞬，他的眸中闪过惊喜之色。安离，你终于肯回来了。我找了你好久，没人知道你在哪里。我真的很想你，很想你。说到最后，他的声音竟然带了几分哽咽，我忽然觉得挺恶心的。这话你还是说给你老婆听吧。宋城却误解了我的意思，他急切地说，我已经跟姚念没关系了，我给了他一大笔钱，足够支付他后续的医药费。安离，我现在是自由身了，我可以娶你了，我们现在就去民政局领结婚证，好不好？呵，他该不会觉得自己很深情吧？我嫌弃地瞥他一眼。宋城，你当我是垃圾回收站呢？听清楚了，我不爱你了，以后离我远点，别再来骚扰我。宋城却紧紧地攥着我的手腕，不肯让我走。他用足了力气，我挣不开。放开他！身后蓦然传来一道凌厉的男声，你没看到他手腕红了吗？晃神的功夫，石佳已经疾步上前，一把推开了宋城，将我护在身后。石佳的视线落在我的手腕上。姐姐，你还好吗？我摇了摇头，没事。宋城蹙起眉头，安离，他是谁？我白了他一眼，跟你有关系吗？石佳面不改色地牵住我的手，挑衅地看向宋城。看不出来吗？我是姐姐的新男友。我愣了下，脑筋迅速旋转。此时石佳假装是我男友，绝对是利大于弊，至少可以帮我摆脱宋城这恼人的纠缠。于是我点了点头，说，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男朋友石佳。宋城面色铁青，我不信，你那么爱我，怎么可能移情别恋？大概是我从前太过千依百顺，才惯得宋城这副自信满满的模样。石佳抢先我一步开口，为什么不能？先不论家世背景、学历外貌，但是我没有前女友这一条，就胜过你千万枚。宋先生，像你这样自诩深情、实则滥情的男人，根本配不上安离，也不配说爱。宋城脸上青一阵白一阵，背对得哑口无言，直到持家牵着我的手走过下一个路口，我才从错愕中回神。我惊诧的点在于，持家竟然没谈过恋爱，那么多女孩子前赴后继的追求他，他居然没交过女朋友。我疑惑不已，你是开玩笑的吧？石佳垂眸望着我，就遇见一个喜欢的，他还不肯答应我，怎么带着机会就跟我表白啊？脸颊升起一团燥热，我别扭的转头避开他灼热的视线。石佳轻笑，
姐姐，你脸怎么红了？分明是故意捉弄我，而我居然一点都不觉得反感。事实上，跟池家接触的越久，越能感受到他的好。他知道我不喜欢吃早餐，每天早起1小时来给我送吃的，知道我喜欢在晚饭后散步，就经常陪我压完马路，再送我回家。他记得我喜欢吃香菜，最讨厌吃苦瓜，他知道最讨厌剥虾，所以总是贴心的为我剥完一只又一只。最关键的是，池家极其讨我父母欢心。有天我妈语重心长的跟我说，那时如果不是你闹着非宋城不嫁，我和你爸是不同意你们俩在一起的。宋城那小子太自我，他爱你远没有你爱他那么多。妈妈一直担心你嫁过去会受委屈，可是小池不一样，妈妈看得出来，他是真的在乎你，事事以你为先，处处为你着想。虽然他年纪小，可心智成熟，为人处事都挑不出什么毛病。再加上他是池家的独子，要说家世背景，可比咱们家和宋家高出一大截，你可要好好把握，不要错过一个好姻缘。我妈俨然对池家是120个满意，而我也不止一次的问自己，我究竟喜欢不喜欢池家？答案是喜欢，但他年纪那么小，我始终担心，在不远的将来，他的心还会一直在我这里吗？真正让我下定决心的契机，是我阑尾炎生病住院。我生病，池家比我爸妈还要着急，在医院为我忙前忙后，衣不解带的照顾我，连我喝粥都是他一勺一勺喂的。我无奈地说，我自己能喝，我是阑尾炎，又不是腱鞘炎。他又用湿漉漉的眼睛望着我，姐姐，我就是想照顾你，别总拒绝我，可以吗？每面对他这样的眼神，我就很难说不字。准备出院的那天，竟然碰到了医闹。那大叔15年前在口腔科补的蛀牙掉了，发疯似的非要说医生技术不行坑他的钱，拿着水果刀冲进医院砍人，楼道里惊叫声不断。他举着刀冲向我时，我整个人都懵了。我想跑，可腿抖得厉害。电光火石之际，刚替我办完出院手续的池家挡在了我身前，他用手抓住了刀刃，鲜红的血一滴滴落下，我的心脏骤然一紧，眼泪也控制不住地落下来。池家几个保安冲过来，将医闹的大叔按在了地上。我慌张地扶着池家的手臂，抽泣着问他，疼吗？怎么会不疼呢？那样深那样长的伤口，流了好多好多血。他的手臂都在抖，还一直安慰我，姐姐别哭啊，我不疼，真的不疼。我吸了吸鼻子，池家，你是傻子吗？就这么冲过来，不要命了？他挤出一抹笑，那一刻就想护着你，哪有时间考虑别的？我的心头一颤，他好像真的很爱我。池家的右手缠上了厚厚的绷带，我哭的眼睛都肿了。他用左手轻轻刮了下我的鼻子，无奈道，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这么能哭呢？你都是伤成这样了，你怎么知道我不是因祸得福呢？他又露出狡黠的笑，姐姐，我伤这么重，未来1个月得麻烦你喂我吃饭了。我知道他是怕我太担心，故意用这样轻松的语气同我讲话。我忽然就不想再做无谓的抵抗了。我喜欢他，我想跟他在一起，于是上前一步，抬起双手紧紧环住了他精瘦的腰。他的脊背僵硬了一瞬，只一瞬，便抬起左手臂回拥住了我。他颤声问我，姐姐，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你答应做我女朋友了？我轻轻的了一声。他笑起来，胸腔都在震动。过了会儿，温热的唇吻在我的额头。我很开心，我终于有老婆了。我失笑，他怎么憨得跟个二哈似的。我决定嫁给池家后，宋城来找过我，听说尤念在2个月前已经离世了，他走得很凄凉，到最后宋城都没有去看他一眼。宋城不死心地问我，安离，你真的要嫁给他？当然，我坦言道，他很好，我爱他。宋城的脸色迅速颓败下去，他嘴唇都在发抖，喃喃地问，如果当初我没有理会姚念，
我们之间的结果会不会不一样？过了这么久，宋城还是被困在回忆里，而我也只能说，宋城，向前看吧，我们回不到过去了。我也不想回去，现在的我比从前快乐1000倍、10000倍。说完这句话，我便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